怎么样？今天的夜景还不错吧？我想跟你聊一聊我爸爸的事情。你别说了，其实我都知道了，我也想通了。不管你想什么做什么，我都会相信你，支持你。如果你有什么需要我帮助的，可以尽管跟我说。谢谢你啊。是不是觉得特别感动啊？你这个老公没白嫁吧？嗯，感动你个头啊！好好的气氛全都让你给破坏了。我要去睡觉。哎，我马上下来。哎，别睡了，别睡了，起床。你自己去上班。奶奶要出门了，快快快，起床。什么？家里的事儿你就多操心吧，啊。您就放心吧，我一定会尽力的。奶奶，奶奶，听说您要出去啊？啊。奶奶为了公司啊，忙活了大半辈子了，还没有出去潇洒过呢。现在啊，我觉得我应该出去好好的放松放松了。那怎么行啊？这家里上上下下这么多事儿，还有公司的事儿怎么办啊？家里上上下下你不会看着办呢？这不是还有景熙呢吗？再说了，公司里的事情还需要奶奶去处理吗？我呀，我该放放手了。奶奶，你就好好出去玩吧，家里呢，我一定会尽力照顾好的。嗯，有你这句话呀，我就放心了。我这次出去啊，就是想啊，给你们小两口创造一个单独相处的机会。我在说什么，你应该明白的，可别让我失望哦。好，知道了，奶奶。奶奶。您说什么呀？什么明白不明白？你不需要知道。奶奶，旅途愉快。哎，好，好好的啊，你们两个人。早点回来。哎，好，拜拜。拜拜。少夫人放心，我会协助您料理好家事的。谢谢方叔。我先去了。好。家里公司那么多事，奶奶拍拍屁股就走了，也太不厚道了吧。那要不然为了逃避公司的琐事，你也来一场说走就走的旅行吧。我可是一个有责任的男人。等等我。露露，少爷，我车钥匙呢。少爷，你要出去啊？啊，我要去趟公司。哦，车钥匙，少奶奶，那钥匙在这里。呀，平时也不见你这么积极，怎么奶奶一走，突然之间脱胎换骨了？哼，我倒想休息几天，可是奶奶前脚一走，公司的人就把我电话打爆了。我现在要去公司收拾那帮老家伙。开车小心点啊。等我回来。在家等我啊。
好，沈总，就这么说定了。这个项目，顾总好，顾总好，给我留40%的份额。嗯，好的，顾总好，合作愉快。顾总，这个是上次您让我查的贺振东的背景资料。欠债，安排人给他打20万。哎，顾总，这里面还有其他资料，您不再仔细看看？我这里有张购物卡，你想买什么都可以。哎呀，这怎么好意思啊？安，你快说说看到底是什么事儿吧。啊，对了对了，就那个贺振东啊。这顾总虽然表面上没有说什么，但其实他已经安排我在私下调查他的背景了，这就说明顾总已经开始怀疑了。开始调查何振东？你觉得你可不可以在这份资料上做一点点手脚？妍希姐，尽管说。我的意思是，你在负债人上面加另外一个人的名字。还有其他资料？对，不看了。哎，顾总，喂。妍希姐，护士，我妈妈情况怎么样？目前来说，你妈妈恢复的情况还是挺好的，现在情况比较稳定，但平时的药物治疗不能停。好，谢谢你啊。不用谢。说我该怎么办呢？爸爸已经找上我了，我觉得我的身份已经瞒不了多久了，可是我再也不想离开顾西城了。我很害怕的有一天他发现真相以后的样子。他现在越说相信我，我就越觉得害怕。妈，你赶快醒过来吧，告诉我，我该怎么办呢？司徒啊，哎，今天真的没空，奶奶出去玩了，公司一大堆事情要我处理呢。喂，西城，是我。我想跟你说件事儿。我没有兴趣听。是关于你老婆贺锦熙的。现在有兴趣听了吗？露露，怎么了，少夫人？露露，快帮忙，快进来啊！现在每天睡在你身边的那个女人根本就不是贺锦熙本人，你从头到尾都被她骗了。苏妍希，你身为锦熙的表姐，竟然能说出这样的话来伤害锦熙。西城，我真是为你好，你为什么总是不相信我呢？哼，不管是真是假，我爱的就是我认识的这个贺锦熙。怎么是你在烧饭啊？露露和其他人呢？
现在家里只有我们两个人，这些事情我自己来就好了。我让他们全都去休息了。糟了，我的汤！还好没有出乎，吓死我！今天烧了这么多菜啊？那当然了，我得让你见识一下我精湛的厨艺。这个汤啊，是我今天特意跟露露学的，你尝尝看好不好喝啊？好，看着还不错啊。那当然了，也不看看谁做的。来，好，我尝尝。还不错，但是跟露露的肉丸汤比起来，还是差一点。哎呀，本来我在想着以后每天煲一锅爱心汤，可是现在想想还是算了吧。既然人家这么嫌弃，我自己喝好了。哎，别着急，跟你开玩笑呢，小气鬼。你煮的汤啊，我都喜欢，因为不管怎么样，你就是你。吃饭，吃饭啊。赶快尝尝好不好吃。好吃。西城，你睡了没有啊？我给你讲个故事吧。讲吧。传说很久以前，幸运女神呢亲手种下了一株极为珍惜的小草。这个草呢有四片叶子，每一片代表不同的含义。第一片代表希望，第二片代表健康，第三片是付出，第四片是爱情，花语呢就是幸福。传说只要找到四叶草的人，就能够得到幸运女神的眷顾，从此幸福一生。哎，你说我们两个人能不能找到属于我们的四叶草呢？也是我治愈的药。当生活变得越来越无聊，当开心的日子越来越少，但你给我最温暖的怀抱，也给我最阳光的笑。感谢曾经有过那么多争吵，才换来如今彼此信任，相互依靠。姐姐，姐姐，起床了。你要去公司了吗？开车小心一点，注意安全。姐姐，今天我不上班，你能不能陪我出去一趟？我好困啊，要睡觉。你看，今天的太阳那么好。不睡觉你好吵啊！起来嘛，起来，起来。哎呀，起不起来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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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去哪儿啊？你不是说要找四叶草吗？你昨天晚上都听到了？废话，你那么大声，我想不听见都难。谢谢你啊。走吧。走。
找啊，别愣着呀，一起找。治愈的药，当生活变得越来越无聊，当开心的日子越来越少，但你给我最温暖的怀抱，也给我最阳光的笑，感谢曾经那个好像是、啊、有那么多的人来去，快用手机拍照、那么多人，你拍我干嘛，拍叶子呀、感谢曾经有过那么多苦恼，才换来如今的回忆可舍不掉，有手了，愿我的心看来是找不到四叶草了。放心吧，我一定会帮你找到的。走吧。去哪儿啊？回家呀。现在就回家呀？不然呢？你还想去哪儿啊？锦溪，这就是你要来的地方。嗯，没错。今天天气这么好，直接回家太可惜了。我们爬个山，舒活一下筋骨吧。我突然觉得我有点腰酸背疼。要不，你爬山，我在山下等你。你平时养尊处优惯了，爬爬山对身体特别好。是啊，爬山很简单。你要喜欢爬，我组织一个登山队陪着你，慢慢的登，登遍祖国的大好河山、崇山峻岭。但是今天，还是算了吧。顾先生，你是不是不行啊？什么？我不行？我告诉你，从小到大，我最讨厌别人跟我说不行。你行，你行，我相信你。回家吧。等等。今天我就让你知道什么叫行。我不行了，我不行了，我要休息。哎，跑啊，爬山啊，才跑了半个小时你就休息了16次，喝了3瓶水。照你这样，咱们什么时候才能到山顶啊？不是，你体力怎么这么好啊？嗯，我从小就爬山啊。这种山对我来说是小 case。我怎么不知道这个事儿啊？你不知道的事儿还多着呢。走吧。哎呀，哎，我不管，我不走了，我走不动了，我要休息。贺锦溪，你还说我不行？我看是你不行吧？你说谁不行呢？你呀、啊，我就说你。我就是累了，想要休息一下，我怎么不行了？顾西城，你看不起我是不是？你给我等着！哎呀，哎呦，怎么了？哎呦，啊，是崴着脚了还是撅着手了？哎呦，我手没事儿。我看看，这儿啊。哎呀，你慢点，轻点，轻点儿。哎，这儿，忍住啊！啊！哈哈！哎呀！哎呀！你呀，这是平时不锻炼的结果，关键时刻总是容易受伤。那我平时也没有见你怎么运动过呀？那是你不关注我。哎呀，七成星，哎，停下！那边好像有个道观呢，那又怎么样？
我们过去看看吧。施主好，我想问一下，咱们这里供的是哪位神仙啊？我们化神宫化神殿供养的是一位化神娘娘，掌管着世间爱情姻缘的，你们可以进去拜一拜。谢谢啊。请。化神娘娘。算了吧。那得拜一下啊。走啊。求姻缘的。哎，走吧。求姻缘的。行行完签之后告诉你。上上大吉，看来施主应该是祖上积德，定是大富大贵之人啊！可喜可贺。抽啊！下大凶啊！如果有人在等他，拨弄他的头发，思念刻在墙和瓦。如果感情会挣扎，没有说的儒雅，把挽回的手放下。镜子里的人说假话，违心的样子你决定了吗？装聋或者作哑，要不我先说话。我们的爱情到这儿刚刚好，剩不多也不少，还能忘掉。我应该可以把自己照顾好，我们的距离到这儿刚刚好，不够我们拥抱就挽回不了。用力爱过的人不该计较，要逼人起了家，亮出一条伤疤，不堪的根源在哪？可是感情会挣扎，没有别的办法，他劝你不如退下。如果分手太复杂，流浪的歌手会放下吉他。故事要美，必须藏着真话。看得刚刚好，我难过的样子就没人看到。你别太在意我身上的记忆。